掉，这个就因为大了才掉的。不是，靴子可以弄小，但是弄厚一点。好。我们来家常掉东西啊。老子这个台子，哎呦，没影响你。不影响。妈，我们这个椅子台子。哦。哎呀，吓到我了！哦，怎么还？完了完了。不是那个在后面。关系了，没得关系了。你看博主又来了，博主来了。苹果传车。在小红书上看过，关注住他了。小红书上的视频放的少，抖音上的视频多。抖音。好，我这个里边呢，看一下它是什么啊？这个它是一个马灯，带了一瓶油，一个马灯。我从来不喝白酒。哦，那你是个加哪样的？加煤油。哦。哎，这个是新人的嘛，嘎？用过呢。这都会。那你这里来看银哥的这个灯。